各位同学，那我们那个这堂课已经准备要开始上了。那今天就是这次来帮我们讲的那个是郭昶甫医师。那郭昶甫他本身是这个风湿免疫科的医师啊。那只不过说他这个就是对这个就是数据啊 AI 啊非常有兴趣。那现在也是这个长庚大学的长庚医院的这个人工智慧中心的这个主任。那他们人工智慧中心非常的厉害啊，就是我大概2年前的时候去参访过一次，那时候大概就十几个人啊，其实那个十几个人其实已经非常多了，因为我们医院大概只有10个人不到。那大概去年的时候，我就问他说：“你们现在那边运行的怎么样啊？”他现在就告诉我说，他们去年的时候告诉我说有40个人，今年大概几个人了？要没有再扩编了，好好好。不过还是非常厉害啦，就是说。这个长庚医院啊，当然是全台湾最大的医院啊，当然他们做的东西我们是也是很难比得上啊。就是那我们今天就很高兴啊，可以听到这是就是比较厉害的这个团队来跟我们进行分享这样子。那我们是不是欢迎一下郭昶甫医师？大家好，这是我第二次来国防。那我今天跟各位讲一下，就是说我是一个风湿科医师，好，那我做的大部分都是大数据的一些资料，那最近在做 AI 啦。我今天主要是讲跟大数据相关的事情。那我基本上我其实我其实概念都念完了，就是当到我到2008年当 B 的时候，后来又去念了 Master， 后来我去当的去念的 PhD 在英国。那回来我就一直在不断的在做巨量资料。那最近是开始在做 AI 相关的事情了。那我要跟各位 share 这个，我已经 share 很多次，但我觉得非常重要，就会跟大家讲。我的两个老师一个是风湿科的罗淑芬教授，他一带我做，基本上是做临床试验。虽然我现在做临床试验做比较少一点。那流行病学是11组教授，那其中，那我刚不想跟他纠结。那我的老师呢？其实我一开始不是想做大数据的，但是我那时候去找了一位基础的老师，这位老师他是做电子显微镜。那大家知道，在比较早期的电子显微镜那个蛮没有像现在都自动化，现在呢是要他们那时候要用慢慢的挑那个显微镜的那个就是切片的结果，但是我从来没有成功过，一直到那个离开实验室都没有成功。然后后来我的老师跟我说，因为我真的没有空，一个礼拜顶多去个半天的时间，所以他跟我说，其实我们你没有天分，没有时间，你不适合这个，所以我们希望你要能够当医生，所以他就把我赶走。但是这是我这一生我觉得最重要的一个转折点啊。为什么？因为这件事情，所以我突然体会到一件事情，我是一个医生，所以我应该做一些临床的事情。临床的研究，所以我从这边这时候开始做研究。然后呢，我的老师在英国念书呢，他跟我说一件事情。我第一次去拜访他，我跟他说：“我可不可以来你这边念书？我想念个 PhD。”他第一句要跟我说：“你不需要一个 PhD， 你要很清楚知道你为什么你要来这个地方。”那这个事情让我想了很久啊，因为他第一天就把我赶走了，不是赶走了，就跟我说 ：“You don't need a PhD。”然后就叫我回去想想，隔天再去找他。隔天我就跟他说：“虽然我不需要一个 PhD， 但是我需要一段时间，可以静下心来，好好的去做我想做的事情。”然后我的老师才接受这个答案，说：“好，那你可以来，对我同意你这样子。”然后我的大老板他是风湿科的一个老前辈，现在已经退休了。我的第一篇 paper 在那边去那边念 PhD 第一年写出来之后，我跟他说：“我要投 paper， 请问我要投哪里？”他就跟我讲 ：“New England Journal of Medicine， 没什么好说的。”我那时候其实是非常非常的震惊，非常的讶异，就是说为什么是这样？他说你对自己没有信心，你的 research 绝对值得 New England Journal of Medicine。”这个故事呢，到后来我就只好依照意见投去了。投去了之后呢，我以为会立刻得到一个
reject， 但是他审查一个月之后还是给我 reject， 对，至少他审查，而且他找了三个 reviewer 审查。那他是说，哎，其实你的 paper 不错，但是它的形态不适合那个 journalism。结果后来我花了一个月时间，依照他三个 review 非常长哦，大概有2页，大概非常非常多的 review comment，我要依照这 review comment 全部都把它改完之后，我去问我的老师说，那我要投哪个？他跟我讲的同样一句话，啊，这都处于那个 journalism，为什么？他跟我说："你没有，你对你自己没有信心。你已经把这些 comment 都已经把它改了，那表示说你已经达到他的水准，所以呢，你应该 appeal，你要上诉啊，你要说他的决定是错的啊。所以我就写了一封信，然后里面就写说啊，我觉得你应该要 reconsider my manuscript，because 以下10个原因这样子的，对，但还是被 reject。"但是这些事情让我知道一件事情，就是我们要对自己有信心啊。后来这个 paper 呢，还是投到我们科最好的杂志，就是《Annals of Pneumonic Disease》。对啊，现在 New England Journal 里面的诊是70分嘛，那我们科的杂志也是20分，不算少了。所以这是我今天讲完这故事，讲一下我今天想讲的事情。我基本上，我整个来说，我整个。虽然是一下子做流病，后来做 AI，但是其实说来说去，整个可以用 data science 当做一个框架。那一开始的时候，我做的是比较描述性的一个流行病学，后来做跟分析性的。那最近是做比较跟 AI 相关，AI 我也讲比较少。我先说一下 data science 这个东西啊，在整个医疗领域有非常非常多的 terminology，其实都是相关。像前些时候比较红的，就叫做 big data 啊，大数据分析。然后后来讲的 machine learning、artificial intelligence 其实都是一样的事情啊。那其实它的 principle 是一样，但是 focus 是不，它基本上是从 data 来看呢，还是从分析的方法来看呢，还是从专科的角度来看这件事，其实都不一样。但是它在做分析的流程其实差不多。这是2007年还是06年的时候，不知道 IBM 跟 Microsoft 的时候，他们首先提出来一个分析的方式，到2012年，它就整个被整合在一起。简单的说，跟现在的想法都差不多啦。比方说，你要知道你的 data 长什么样，然后你要做 preparation，然后你要把这个 data 做好的一个好，就是好的一个analysis，最后你要怎么做 interpretation，然后再把它落地。跟现在我们理解的方式，现在对我们来说是 common sense，但是在2000年出头的时候，这个都是一个新的概念。那实际上后来我发现，这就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 timeline。所以我建议大家，如果对数据分析很有兴趣的话，那这个我想这是一个可以 follow 的 principle。那另外就是说，我要讲的是说 big data 分析现在就是显学中的显学了。哦，为什么？因为大家现在每天在做手机拿着就是在记录数据，所以这种东西哈，只会。data 的 volume 只会增加，不会减少。分析的方式只会越来越分析，然后它的应用会越来越广泛，所以这个绝对是显学。那在我们医疗领域也是一样，大家去看现在的 paper，BMJ 啊、JAMA 这些超高分的杂志，在2010年以前，你去看几乎全部 clinical trial。2010年以后到现在，几乎每年 big data。分析的资料就一路的在往上升。现在 JAMA 跟 BMJ 我自己统计过，JAMA 大概30%，BMJ 大概40%，都是跟 Big Data 相关。所以整个来说越来越重要，这不用说哦。那整个 Data Aspect 它的这个我们的 Digital Asset 越来越多，我们可以分析的能力实际上是越来不是越来也是越来越多，但是实际上是。data 累积的速度是远超过现在分析的能力。那而且为什么呢？因为以前我们的 data 是一个 table 往下不断累积，现在不是啊，现在是非常多的 table，非常多的 table 它会有很多的 linkage，会有很多的 metadata，所以这个东西呢，它就会变成复杂度会越来越多，维度就会越来越多。所以呢，这个字你可以提一提，把它记起来，interconnectivity。就是说，它之间的这些连接呢，是现在
最重要的东西。我举一个例子来说 ，Google 大家都知道了，大家知道 Google Business Model 是什么？为什么它赚那么多钱？有没有想过这件事情？凭什么它是世界啊、哦？现在是第三大公司，凭什么？它其实它做的事情就是在叫做 Access Control or Connectivity Control， 你可以去找这个字。这个基本上，我觉得一个字就已经把它的 business model 整个把它整理起来。它在 control 什么事情呢？这一些 connection 中间的 access。那所以我要跟大家说的事情是，我们在这一行 data science、big data、machine learning、artificial intelligence 这一行，它其实有非常非常多的应用，非常非常多的 research 可以做，而且这个不是。这个已经不是以前说我发发 paper 而已，现在是真正的就在你每天 everyday 在做的事情上就可以用。在分析的方法上面呢，现在的新的方法真的是越来越多，但是真正 adoption 真的是非常难。老实说，我真的说 adoption 非常难。像我们现在那个 BMJ 最爱的分析方法叫做 probability score， 现在大概几乎每一期。BMJ 都一定有一篇到两篇用这个方法，大家知道那是什么时候发明？1993年就已经有人提出了这件事情。2000年的时候根本没有人听过，2001年的时候才开始慢慢有人把它使用，现在变得稀缺。20年已经过去了，所以实际上现在这些方法非常非常的多，但是呢，真的 adoption 是非常的慢。那一直没有办法处理的事情是 dimension 跟 granular， 这个细节我可能没办法跟你们说太。简单说就是它的 connection 的层次很多，所以你没有办法在像一幅画一样一眼看过去就知道它是什么样的一个样貌。它的互相连接的东西越多，所以那个样貌就越难以被理解啊。最后一个事情是，我要跟大家说，我们 after all。We are all doctors 啊，我们是一个医生。我们最终呢，一个 data 要怎么看？我要提醒大家，不要用 data 去看 data， 用你的专业去看 data。我们是一个医生，我们必须要用临床的观点去看这个 data， 它才会产生它真正的价值。好，所以这个话我也可以跟他说，这句话不是我讲的 ，interpretation in the context。大家猜这句话是谁讲的？2016年的时候，有一个《Lancet》的主编，他来台湾访问，他基本上来讲说如何，他的讲题就是如何投稿到《Lancet》，就这样。对，他讲了两件事情，第一句话叫做，他要的 paper 叫做 "Change of Practice"， 你可以改变现在的 clinical practice。第二句话就是这个 "You need to interpret your result in the context"。就是在那个你的背景之下，去理解这个东西。说来说去，就是你的 clinical insight 是什么，就这样，就这一句。哦，大家要理解这件事情。你们最后，你们在等你们毕业的时候，那个 data science 早就已经不知道已经发展到什么程度了。这个实在速度太快。但是你们一定要记得一件事情，我们是医生，所以当我们在看这些 data 的时候，务必。要用一个 clinical 的眼光去看这件事情，你才会看到你真的想看的东西哦。写 paper 也是一样哦。summary 一下，我目前的 research 基本上 routine data 我用很多，像健保教库啊，我们自己医院的 CGRD 啊，英国的叫 CPRD， 英国 CPRD 相当于英国健保资料库，美国 Market Scan 啊，这都很有名。我们现在在用的很多台湾 Biobank 啊，我现在也申请了 UK Biobank 在做 research。还有很多，我现在做 AI 相关，就是 unstructured data、心电图啊、medical image 啊，有时候做一些 minor 的一些 laboratory data。那实际上，我大部分如果以 research 与 paper 来说的话，是集中在前面三个，就是流行病学、遗传流行病学跟药物流行病学。看起来好像都不相干，但其实分析方面都非常接近。那最后一块是最近才开始做的，就是在做 AI 相关的事情。我先说一下 descriptive epidemiology， 流行病学在讲什么事情？它其实就是在讲一个英文字叫 occurrence， 发生，什么东西发生，疾病的发生。
他其实就是在讲这件事情，疾病在什么时间、在什么地方、怎么发生，跟别人比较发生，跟别人比较，跟别的族群比较呢，它是多还是少？所以流经病学的数学只有加减乘除，其实就是这样。举例来说，我们现场，这同学 maybe有五十个同学，对，可能这个年纪的人会比较容易发生的是。有人讲啊，好感冒，对呀、啊，半年内发生感冒的人可能有三个，所以呢，就是五十分之三除以0.5，就是这样子，所以这是加减乘除，其实就是 descriptive epidemiology。这个东西看起来很简单，但是它呢常常都可以发到很好的杂志上面。为什么？因为这个有政策的重要性啊。以我们台湾健保一年花多少钱？去年好像7000多亿。请问你这7000亿要花给谁？大家知道，我这边讲一个 IO 啊 ，immunotherapy 就是现在很红的那个癌症用药，一年多少钱？大家猜？1-2百万跑掉。7000亿，请问可以治疗几个病？7万。你全部花给他们，大概就只有7万的病人。台湾。乳癌的病人一年有几个？有3万。肺癌病人有几个？有大概5万到7万，如果没记错的话。你其他人都不用，都不要去看病了，就是光治疗这些人就够了。政策的重要性是决定了为什么流行病学，尤其是描述性流行病学到现在还非常重要的一个。我们现在 COVID 的时代。Kobe 一直在讲一件事情的两个字，应该都很常听的，疫调，疫情调查是什么？疫调，疫调就是流行病学啦。好，所以你看它的重要性，很高，然后呢，它的数学很简单，但是你要发这好的 paper 呢，老实说你要想一想，为什么？因为该做的流行病学都已经做完，除了像 Kobe 这种突然发生了以外。不然该做的大概都已经做完，所以我要提醒大家这个字 ，compare and contrast， 就是说如果你要讲一个故事，你要告诉人家重点是什么，你要跟别人做比较，你要跟人家做一个跟别人的 data 去做，知道跟他们的凸显出你的重要性在什么地方。这是我第一篇10分以上论文，2015年。大家看这个是不是很标准啊？基本上就是一些数加减乘除嘛，就是在讲说哦，在英国，因为那时候在英国，这是我老板叫我做的，我那时候也觉得有点小小不屑，干嘛做这个东西？结果果然一次投稿就上最高杂志。他做的是什么？就是做痛风流行病学。然后呢，我没有只告诉人家一个 2.43 的一个 percent， 就是那一年 2.43， 我还跟人家说哦，你的。年龄是怎么比较？你在不同的区域怎么比较？然后呢，你在不同的年份是怎么比较？然后结论是越来越多，而且大家知道这个 paper 后来引起蛮大的回响 ，BBC 都来访问我，因为他告诉我们，他告诉现代的英国人说，你们其实整个痛风的比例是在往上走的，这是一个重要的指标，所以这是一个因为这样的重要性，所以呢。这个 paper 得到很大的回响。药物的部分，例如说这个是在讲 compliance， 这个是一种 compliance 的一个算法 PDC， 意思就是说呢，在过去的15年，就是该用药的人只有30%有药在他身上，这是什么意思啊？这不是很恐怖的一件事情？这些人都该用药哦，但只有30%有用。所以这个告诉这个是一个政策上面的指引，告诉英国的卫生单位，就是说这些人你要注意，哦，不是没有药，是他们不吃，或者是医生不开。后来因为这样子的 paper， 这个真的引起很大的反应了。后来我在台湾我用台湾 data 也做了一个类似的 paper， 然后后来就是 Nature Review 就邀请我去写了一个 paper， 写了一个 review 了啊，去 review 这个全世界，我总 review 快300篇 paper， 啊，就看各个不同的国家到底多还是少。所以这是第一次秀在
过去大家都会告诉人家说，哎，我的国家比较高，你国家比较低。但是第一次以全球观点告诉人家说，谁高谁低谁多谁少，是不是还是加减乘除？是，还是加减乘除。但是我直接告诉你，在哪一个国家是多的，哪个国家是少，也告诉你为什么。那当然还有一些流行病学相关，例如说，哎，我也做了跟死亡相关，这也是以前痛风大家觉得小病啊，就是啊，就关节痛一下，隔两天就好了，对啊。但是这是更早期，我就是用台湾的 data 就发现，哎，其实痛风死亡率是高的。在同一个时间，2009年的时候，美国、英国、台湾、纽西兰四个国家。几乎在同一年，或是2010年，都 copy 类似的论文，同步告诉这个世界说，痛风不是一个小病，它会增加死亡，尤其是 cardiovascular mortality 是增加的。而且呢，以台湾资料来看，ESRD 增加，所以后来就有人仿照这个写了，慢性肾病会增加。然后呢，所幸。后来其实不止这些啦，comorbidity 的部分，我后来写了大概五六篇、七八篇吧。对，最后索性就写了一篇 summary，总共43种不同的 comorbidity，去跟大家说，其实痛风不是一个单一的疾病，它是很多的疾病的 comorbidity 跟整个在一起。那一个人如果很多的病在一起的话，表示他的预后比较差，会差很多。第一个，第二个，它是一个很好的 index，为什么？因为糖尿病有没有感觉？其实没有感觉。高血压有没有感觉？可能头痛，但是以前没有感觉。所以你要在早期发现这些疾病不容易。那痛风有没有感觉？哦，有哦，会让你痛到不会走路，会到医院去。所以这个疾病是一个很好的 index。index 是什么？可以告诉我们说，未来这个人是高风险的族群。这个 index 是很好的 index。所以这个这因为这个事情，这篇 paper 就上了。我们感那当然，这个就是大数据的好处啦。你做痛风就可以做 SOE 嘛，啊，可以做 RA 嘛，就当然就这样子写了一大堆 paper 出来。然后到最近的是，osteoarthritis 啊，等等。所以我可以跟大家说，目前的如果你对 research 写 paper 很有兴趣，目前的趋势是这样，比较少 standalone 的流行病学的 paper。除非它是世界性，像 WHO 它有一个非常有名的 study 叫做 Global Burden of Disease GBD study，大家可以去查，那个超有名的。它随便都是把在各个，它就是好像全世界WHO 主导去看各个国家特定疾病发生率，大概几乎都是发在非常非常高分那个杂志上面。在我们自己科至少有4篇在第一名杂志上，都是 GBD study。但除了这样的 study 以外，standalone 的 epidemiology 的 paper 比较少。另外一个特例就是 COVID 啊，就是这种现在随便发都会把它很好的杂志上面。那请一定要记得，就是说，只是告诉你别人一个 rate 是没有用，你要告诉你 compare and contrast 时间的序列是怎么样，它在什么 locality，有什么 racial difference。这个是一个很重要一件事情。Analytical 的部分，我自己做比较多是跟药物流病的部分，做一点点 health policy。那其实我这一生，如果要算interface 的累积最多，应该是遗传流病是最多的。那我先说药物流行病学，它讲的事情是一个 intervention 到一个族群，intervention 是什么？就是药物。到一个族群之后会发生什么事情，所以它不一定是要非常的 analytical，一定要告诉人家 outcome 怎么样。像这个就是一个非常标准的一个个案。这篇 paper 也是我在英国做的，它基本上在告诉我们一件事情：在痛风诊断时呢，大概有40% 的人呢是符合立即用药条件。OK，过了10年之后。有接近90% 的人是符合立即的用药条件，但是呢，只有大概不到一半的人真的有用药。这个其实是去
Offerman 我之前的那篇 paper 的一个结论，就是说这个病有药可以用呢，但是不管是病人不爱还是医生不给，反正就是用的少。但是我们又做了一件事情，不去分析说那为什么他没有好好的用。所以呢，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因为在英国是 GP 制的，就是一个很多人都有诊所，每个人都要去 GP。所以我们去研究每个 GP 他开立，如果有痛风病人，他有开立这个药的比例多少？32%，是不是跟我刚刚说的数字很接近？没有错，32%的病人呢，平均30%有得到用药，但是在不同的 GP 的比例是0到100。什么叫0到100？零就是说有些 GP 死都不开，有些 GP 有管你的，反正每一个都开。这告诉我们什么事情呢？意思就是说随便乱开。结论就是这个样子。这篇 paper 我的老师，你看他发表在哪里 ？JAMA 是哪里的杂志 ？Journal of American Medical Association， 美国人的杂志。因为为什么？因为美国人最爱说英国人很自豪他们的 NHS， 对，所以美国人最喜欢发一个 paper， 就说其实你们 NHS 也不怎么样，不要笑美国的这个昂贵的制度这样。所以这篇 paper 很快就被 accept， 对，然后我老板就被骂。他们卫生单位的主管就打电话给我老板，说："你这个你发的 paper 是什么意思？"大家知道吗？我们如果去算 variation 的话呢，可预测的比例只有接近二十，只有20几%的。也就是说，你只有20几%的病人，他开药是可预测的，因为他有 community， 因为他 EV 高，因为 any 的因素，剩下的因素都不可预测，这是一件很恐怖的事情，真的。后来呢，我跟就是前面的 paper 就告诉你说，你一定要用药啊，你为什么不用药呢？但是用药真的比较好吗？哎，你这个证据，这个其实是一个很妙的一个问题。我这个其实这 idea 是我老板问的，对，他一生都在做痛风，然后他突然有一天问我说，用药真的对病人比较好吗？后来我就跟我老板帮我们来做做看。结果我们就做一个，反正这是一个非常复杂的 study design， 因为你在就是 allopurinol 这个药在1960年、1970年出来就出来了，1970年那时候哪有什么 clinical trial， 根本就没有。我只告诉你哦，对啊，它尿酸可以降，所以既然尿酸可以降，就表示一个好的药。事实上没有任何证据，那后来会不会有人在做？反正都已经上市，谁在做 clinical trial， 所以就只好用 post hoc， 用 big data 的方式去看这件事情。没办法做 clinical trial， 所以我们就只要用一个叫做 semi experimental study design， 那基本上它是类似 clinical trial， 但又不是 clinical trial 的做法，这有点复杂，它叫 landmark analysis 加上 open score 的 weighting， 这有点复杂啊。结论是 Kaplan-Meier curve 看起来有用药跟没用药的人校正了一堆的东西之后，结论是死亡率没有任何是改变。我这篇 paper 在后来引起了很大很大的争议，对，因为就是挑战了这个像我老板的一生都在做痛风的人的信念，对，他一生都认为说降尿酸对病人是好的，对，但是结论是 internal mortality 没有，对，但是后来当然后来的解释就是说，后来其实现在肝脏也告诉我们，就是说你如果是用降尿酸药物是为了要改正他 overall。总体的 health 改善它 outcome， 抱歉，没有。但是你如果要改善它的，减少它的关节的问题，减少 arthritis，OK，没问题。这个是也进入了我们现在的概念。后来我用另跟心脏科医师合作，其实从这篇 paper 之后，我做的东西就越来越不像风湿科医师了。那这个是跟心脏科医师合作，基本上在讲一个新药叫 NOAC。大家知道我们有一些那个心律不整，叫做心房战症。心房战症的 case 容易中风，为什么容易中风？因为它会产生微血栓。那血栓的这个问题呢，其实很严重，所以过去都会用 warfarin 这个药或者 coumadin 这个药去做 anticoagulation。用了之后，
容易会产生一些问题，所以后来又产生了另外一个药叫做 NOAC 这个药，新药在台湾2017年上市。那但是它跟其他药物有没有叫专用的 action 不知道，所以我们这个 paper 基本上就这么做。我们用一个非常特殊的 design 叫做 person quarter design， 也就是说每三个月去 summary 这个期间所用药的病人 compare to 没有用药的病人，看他 risk 怎么样。所以这个 design 是可以看90天以内的 acute event 适合用的话，结论是这篇后来发表在 JAMA 上面，因为它也是刚好在风头上，因为这个药在2017年的时候算是一个迷信药物。那后来结论是有些药物真的不能用，例如说像 Fluconazole 抗霉菌的药物跟 NOAC 一起使用的话会大幅增加 leading risk。 那所以这个方法后来因为发表在这里，所以后来就很多人去采用这个方法去检视这个药物的这个问题。我后来又做了一个跟 health policy 有关的 health policy， 基本上它也是在看用大部分 health policy， 因为你没办法做 trial， 所以它一般都是使用现有的资料去看。那现有资料你知道很多 bias， 举例来说，请问穷人跟有钱人谁的 health outcome 比较好？这是一个很 tricky 的问题。对，过去有很多不同的争议，有人认为说穷人他的卫生条件比较差，所以应该会死得比较快；有人认为说有钱人他因为吃得太好，所以死得比较快。当然各种说法都有，所以你有很多不同的 control 必须要去做这件事情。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事情是，穷人会变有钱人啊，有钱人也会破产啊，所以你要怎么样去处理这个 dynamic 的问题。所以后来这是用一个非常复杂的方法，这个我是花了很多时间才理解。简单的说就是我们假设每一段时间呢是一个 wave， 然后每一个 wave 呢就是每一个 wave 呢做一个新的 cohort， 那去做一个校正。所以有些人呢，例如说2003年 Elon Musk 那时候是一个一文不名的穷光蛋，对，但是2021年他是世界上最有钱的人。实际上2006年 Elon Musk 他那时候还是一个穷光蛋，但是2009年呢他是一个就变一个 很有钱的人。所以所以我们利用这样子每三年做一次校正，就可以知道这个去校正这个 case 他的 socioeconomic status。 然后呢我们也没有办法去看他的死亡，因为死亡或是 hard outcome 常常会被很多东西就 bias 掉，所以我们用一个 proxy 中间的因素叫 preventable hospitalization， 就是说可预期的、可以被预防的一个住院形态。理论上，如果一个住院形态，例如说我举例来说，像说，有钱人可能会去打疫苗，他疫苗打得比较好，所以他的 pneumonia 比较少 ，pneumonia 比较少就比较少住院，这是一个推测。所以结论就是，反正经过一个超复杂的一个 model。结果就叫人叫 MSN Marginal Structure Model 一个 approach， 然后再加上这个 multi wave 的方式去解决，然后还做一个所谓的那个就是 two step 一个 adjustment 等等，反正非常复杂。然后最后结论是0.28%，就会增加 28% 的风险。那当然也做一些其他，例如说做跟 OOP 啦，哈，例如说 out of pocket， 这是在台湾比较少，就也就是说自费多少。那结论就是说，这篇 paper 后来去，这个是跟外科合作，在国外他们很重视这件事情，因为他们保险很多东西不给付，那所以 out of pocket 的 surgery 就是说你必须要自己掏钱出来。对，那这篇 paper 为什么后来去那个 Society of Surgery， 就是美国最好的、最重要的一个美国外科医学会去报告？原因就是因为我们发现，过去美国人一直认为是 private insurance 在它整个 cost 增加，但是后来发现原来不止 private insurance， 是连你自己从口袋里面掏出来的钱增加，这个就是一个 shock。 因为呢，美国人每年的保费都在增加，对，大家都以为其实你就是增加保费就好了，但其实不是，是连你 out of pocket 的 money 都增加了，所以这个东西后来引起很大的争议了。
我就喜欢做这些争议的议题。后来当然还有一些其他的一些 paper， 例如说我刚刚说评论好几台在追寻跟这个 mortality 的一个关系嘛，这个也是另外一个 policy。好，我会花一点时间讲一下 DNA epidemiology 的事情。欸，大家想说我是用 post-hoc 健保资料，为什么可以做 genetic 相关的 study？ 因为我们健保资料里面呢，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栏位叫做，我先讲它的概念。genetic 比上面大里面有一个最重要的一个 parameter 叫做 familial relative risk， 以前又叫做 familial recurrence risk， 意思就是说，如果你有家属兄弟姐妹患有一个特定疾病的时候，那你得到这个疾病的风险是多少？所以它是一个 conditional probability。请注意哦，这叫 population prevalence， 这个叫做 disease in relative versus affected cases。If you have affected cases in your family， 所以这里是 population prevalence， 请注意这里没有扣掉阳性个案。哦，这很重要，这是非常重要的概念，因为它是 versus population prevalence， 这跟我们一般说的 odds ratio 或者 relative risk 不一样。那我们知道这件事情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去计算，我们就要知道你的兄弟姐妹是谁，我就计算你兄弟姐妹的 risk 的 prevalence versus 系统的 risk， 我就知道你的风险有多少。所以想，那另外还有一件事情，就是我们既然要知道菌，那什么是菌？菌的 effect 你要怎么跟别人去跟 environmental effect 把它分开？其实是有它非常复杂的一个计算方式。过去的方法是用 train study， 对，因为 train 的菌一样，所以我用 train study 就可以知道 environmental versus genetic， 或者 adoption study， 这反过来 ，adoption 就是没有血缘关系，但是我收养，所以你的 environmental 一样，但是 gene 不一样。这两个都是标准的一个形式，但是无论如何，他们都一个共同的假设。Polygenic 的假设是一级的亲属 share 平均 50% 的 gene。我刚刚讲这几个字都很重要 ，share。平均 50%， 不是刚好 50%， 大家注意这件事情。平均 50%。那所以利用这种方式我们就可以知道去看到它的 我刚刚一直在讲 compare and contrast,compare different family 的一个形态 and contrast to 不相干的人。这个就是这个 study 的性质。所以我用了健保，基本上就用健保资料库了。然后用健保资料库呢，把这个 pedigree 把它建立出来，而且是用系统全国性的一起把它建立出来。这就是我们台湾的系统了哈。你现在如果还没赚钱，原则上你就会挂在你爸妈身上健保啊。你如果你已经开始赚钱了，你的小孩就会挂在你身上啊。等你爸妈老了，他没有赚钱，所以他就挂在你身上。所以20年以来，你过了20年的健保，你20年。随时你都会有一个 dynamic change， 利用这种方式，你就可以知道，你就可以建构出全国的一个 family tree 出来啊。那所以这个是我们比较早期做的，1992到2016年，总共2800万。哎，你会问我说，哎，台湾不是2300万？哦，不要忘记，有些人会死掉哈。对，所以是 cross section 2300万人，但实际上台湾曾经有在这段时间的人是2800万人，到现在已经超过3200万人。那 direct relation 比有1600万，然后呢 parent offspring relation 可以找到2100万，最后呢，这个是个最重要的 parameter， 我们可以建构出420万个 family， 大部分都是核心家庭哦。这个数字为什么很重要？因为我怎么知道我做的是对的？所以我去找内政部的网站，非常准的，就是420万 family 在内政部的网站上面告诉我们。我们的核心家庭就是420万，最后告诉，这让我很有信心哦，建构出来的对的。然后做其他统计就很简单，其实就是标准 cost regression， 这没有什么。然后呢，另外还有一个 liability model， 我可以跟大家说，简单的说呢，就是有 family history 的人跟没有 family history 的人，我们假设他的 risk 是一个中型曲线，是一个 normal distribution，
所以呢 area on the curve 就是 prevalence。我们刚刚有没有讲到 prevalence 啊？如果你有 family history 的 prevalence 跟没有 family history 的 prevalence， 不是抱歉，是一个系统全国的一个 prevalence population prevalence， 这两个去做比较，你就可以算出 genetic 占的中心比例。简单说就是这样，这个其实是1970几年就出来的公式，但是到现在才开始在应用。所以后面 paper 其实很简单的啊，举例来说 SLE。这篇 paper 是我应该一生中我自己觉得最 regret 的一篇 paper， 非常搞错的为什么？我们就要看这个 age specific prevalence， 我们就可以看到这太明显了，根本不用做，我根本不用做任何的 statistical analysis。拜托，这是几倍的差距啊！有 family history 的人，他 prevalence 长这样子；没有 history， 然后 general population 长这个样子，有没有很可怕？有时候一图解千文，就这张图就上了 JAMA 的 Internal Medicine， 对，是，但是这篇 paper 让我有一点 regret， 为什么？我那时候这件事情引起了我病人的恐慌，其实应该是全国有 SLE 的 family history 的人恐慌，哇，那我怎么办？我有多少工作？就一堆人来找我，吓得要死。这个是一个非常大的 social impact， 所以其实我要跟大家说，如果你有之后有一个 paper 要 publish 的时候，自己要想想有没有 social impact。如果有 social impact， 就劝你啊，早点开个记者会，然后跟全国民众好好的说明，不要吓大家啊。这个事情过了2年之后再慢慢平息。我们风湿科很多的。很多同事都跟我讲，就你这篇 paper 让我门诊量多了 20%， 就是因为这个样子。那我一直觉得这是好事也是坏事，但是我们要跟病人好好的解释啊。那所以在不同的这个，反正这是一个非常 robust 一个 study， 因为那个 population number 这么多，随便切几个 subset 都可以做的。OK， 然后。后来又做了几个，像做痛风啊，这也是我自己的一个 paper。我刚刚说的那个 NEGM 的故事就是这边。对，为什么？因为这个是一个新的方法，而且从来没有人这么想过。而且我可以看从这个你开始，每一个人有多少风险都可以写得清清楚楚。那这篇后来也在我们科很好的 Annals of Urology publish。那后来。这个呢是另外一个我们科的疾病，叫 Sjögren's syndrome， 就是，那叫什么？干燥症啊。那这个呢，在美国干燥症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叫做 patient support group， 所以这篇 paper 后来发表在 Arthritis Rheumatology 是美国的杂志，然后那个美国那个 Sjögren Foundation， Sjögren patient support， 我们后来就颁一个奖给我，说他们觉得这非常重要的一个 paper。那这个到现在，本来我已经觉得写作的有点烦了，但是后来就是跟我的同事合作，我最近又写了另外一篇在讲 LT decision， 啊，这是 the family history 的一个状况。那这篇发表的 Jack 是他们家的第一名杂志上面。那我们后来又发了另外一个在 H fibrillation。其实这种大家可以看到，就是说只要是很好的流行病学大量的资料，都可以一图解千里。不用讲，就要看这个 age specific 的这个课，我们就会看出非常明显的一个 family history 的存在。而且这个后来被人家解释，这个呢是第一个 peak 跟第一个 peak 其实不一样， early onset 跟 late onset 是不一样，跟现在的 AF 的 genetic study 结论是一致，所以有时候很可怕哦。有你做的 study 有时候。很深跟很广的 study， 有时候它是会互相印证。好，最后，我没有特别讲 AI 的部分，我这边简单的说一下。其实这两年 AI 实在是做有点，我是觉得有点过头了啦，因为其实我一直认为说，临床医学它的核心呢，还是 patient。Doctor relationship， 我觉得这还是它的核心。那我们现在 AI 在做很多事情，基本上就跟大家的手机上面人脸辨识一样啊。哦，我给你一张影像，你告诉我它是什么？我给你一个什么 data， 你告诉我它是什么？基本上
目前绝大多数的 AI 在医疗上应用，绝大多数都是一种分类的问题，有没有是不是金融症。但是这个东西呢，要怎样 impact 到 patient doctor relationship， 其实不太容易，说实在的。所以到现在为止，美国核准了400个 AI 相关的软体，只有一个，只有一个哦。现在真正做完所谓的 pharmacoeconomic analysis， 证明说 AI 的软体确实它可以改善 patient outcome， 而且可以改善 overall cost。这个是什么软体呢？它基本上就是一个很简单的软体，它是一个做 brain CT， 然后用 AI 的方式去告诉你说这 brain CT 上面有没有 intracranial hemorrhage， 就这样子而已。对，那为什么这个后来发现很重要？大家想一想，一个病人如果有 stroke 或是 intracranial hemorrhage， 到急诊去会做什么事？你进去急诊，那就怀疑哦，这个有neurological condition， 赶快去做 CT。做完 CT 呢，回来等到他医生看得到 CT 的时候是什么时候？在本院平均15分钟，从进到 CT room 到医生看到做 decision 15分钟，15分钟多还是少啊？请问大家。以前认为很快哦，本院以前是认为说是最快的，但是15分钟后来发现，其实对 patient outcome 影响非常的大。所以这个软体要做什么事情？病人进了 CT room 之后，请问多久做完 CT？CT 超快的，哦，5分钟就做完了。Beta 上去多久？1分钟。第二分钟的时候，他就把 data 分析出来，告诉你这个病人可能有intracranial hemorrhage， 直接就发简讯给医生。所以请问他节省的那八分钟是怎么来的？是因为这个 CT 这个 AI 的 model 他很厉害，找到每个 case 吗？其实不是，他节省了那八分钟。那八分钟能改善 patient outcome， 而且呢，后来发现因为改善 patient outcome， 所以整个 cost 后面照顾的 cost 降低很多。所以这是到目前为止唯一一个产品，美国 Medicare另外给钱，叫做New Technology Add-on Payment。你知道这什么 Add-on Payment？ 你们应该都医生都知道。在台湾，如果你今天有一个东西，有一个新的东西被 approve 之后，你会不会多拿到钱？不会。今年7000亿就是7000亿。那如果政府说我要多塞一个1000亿 service 进去，他给你多少钱？还是7000亿？因为什么？点数稀释。没有 Add-on 哦，这个是 Add-on。就是说，你做 CT 500块美金，你如果用了这个产品，我再给你500块美金。那为什么？因为你省下钱超过500块。所以我要跟大家说，就是说现在目前 AI 的东西，其实它的整个的研究架构跟产品架构跟我们原来的这些东西没有太大的差别。但是现在它到对临床到真正的 impact， 我认为还有一段时间要走。没有那么样快，好，大概讲到这边，有没有问题可以讨论一下？谢谢大家。有没有人想要问题的？大家都听得这么懂啊？好了好了，那这个就是我觉得就是今天郭医师来跟我们做这样一个分享，就是分享他的研究历程啊。哦，我是学到非常多啦，这个我从来没有想过，原来可以用这个50%、25%这些，然后检出遗传的这个重要性啊什么的。我想这个就是大数据最重要的核心啊，就是其实这些事情我们早就知道了。但是我们就没有把它连在一起想了。那我觉得就是可能以后可能反正郭医师的演讲他说可以录影嘛，我会放在网络上面啊，可能你5年之后回头看一下，你就会感受到不同的这个风景啊。好，那我们给郭医师一个就是这个我们欢送他离开好了，好不好？谢谢。哦，对，另外同学就是那个什么我今天了解了一下，就是